我觉得我还是非常喜欢你，希望你能给我一次机会。虽然以前我对你做的事情是有欠妥当的，但是我一定会改，希望你能给我一次机会吧。听完老师的建议，我会再好好考虑我们这段感情。和一般的红酒，好，谢谢老妹啊，请回吧。来来来，请开门。有请。来，见证属于他们的浪漫，各位请见证。谢谢你能给我一次机会，以后我一定会对你多倍关心的。行了，请亮灯吧。来来来来，谢谢你们啊，请回。如果他们是真挚相爱的，希望这是过去的一道坎儿，过了这道坎儿，愿他们能找到爱的真谛，好好相爱，希望他们幸福吧。